朋友你好，我是李玉刚，感谢关注为你读诗。今天我为你读的是宋代词人辛弃疾的作品《青玉案·元夕》。东风夜放花千树，更吹落星如雨。宝马雕车香满路，凤箫声动玉壶光转。一夜鱼龙舞，蛾儿雪柳黄金缕，笑语盈盈爱相许。众里寻他千百度，蓦然回首，那人却在灯火阑珊处。